去，劫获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无神语，局面性终莫问命。此来曾见未曾闻，今自昏明悉剖析。血无念，血无声，若是无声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。局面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清真，只猜根言佛所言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识，如来藏里请说得，有般神用，空不空，一颗眼光色为色，尽无根得无力，为真乃知然可测，尽力看行见不难，最终诸业真灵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有涅槃路。调伏神清，风至高，冒甲骨刚对，穷世智，活成贫，此事生贫道不贫，贫则生长，履合。道者心常无尽的价真，无价真无用，用无尽。敌物应机终不吝，三生四智体中缘，八解六通心地印。上士欲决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行，但是怀中结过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土自皮。我闻恰是应甘露，消融混入如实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无因善榜，其缘轻，何表不生持人力？中一通，水一通，因为言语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能杀诸佛体皆同。狮之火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灭，天龙即听生喜悦。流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黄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中一风刀长探探，假劳毒药也显现。果实见得见然灯火，多劫成为人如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一诸融入何有形？入深山，不然者，沉吟流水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甚佳。须居安居是潇洒，觉局了不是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实生天福，犹如养见色虚空。实力尽，尽犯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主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今琉璃含宝业，既能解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灭清宵何所为？佛性灭诸行地印，借诸云下体上衣，降龙波，解不实，两股金环明历历，不是标行虚是词。如来宝藏中心中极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应彻捉杀界，万象生罗
传奇节，一切数据为数据，与无连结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，不白暗，不雅不离当处时，常展然。于其至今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马德。莫是说，说是梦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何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是，或是后悔人不识。离天之圣行，天末至。逆行顺行，早成净土解修，不是等闲相况惑。见法床，立中志，明明佛事朝夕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无地大后有回出主。6代传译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不空，有无地前不空，20空门也不着，一切行，一心如来体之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过尽处光是现，心法双妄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普果然调制，去圣眼息，邪见深。魔强法弱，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法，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样在身，不须愿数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见业，无见业，莫谤如来真法轮。占坛林，坛林，无杂树，一密深深是主。静林间独自游，左朔飞行皆缘起。狮子耳，随后，3岁便能大小动随后，做事也甘诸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，莫人听，没人听有一不解之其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10千里。是则龙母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念罪。见罪，无早年来记学问，一曾讨书讨写书经论。问被冥想不知修，入海算杀兔之捆。却被如来虎苛责，苛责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邓觉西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总倾斜，错之邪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，莫道心，没道心外道中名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之上生世界。直指为业往事功，根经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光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莫未了应须还数在。虚弘广善不能参，并依
哦一切是前主念佛。哦，假使铁轮顶上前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是可冷，越可热，众魔不能坏。真说象架真容慢乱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途经，大雾不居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五经未尽绝。接下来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弦，说缘显化在宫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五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护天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领36眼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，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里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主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空，弘扬了道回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蛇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王良邪魔化为尘，修持绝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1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长明，弟子冯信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于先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回向于十十方无方无形形大德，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恳辞，叩请辞，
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海佛，佛，济公佛佛，济公济活公佛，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月萨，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祈争求战止息，争止息，世界和和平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祈调求风雨顺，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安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自世导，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圣昭慈格采昭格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尊勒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当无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尊勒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好，后贤今晚导读到此，感谢各位前贤、各位讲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大家的慈悲配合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回头感谢文心讲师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江老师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明天见。刘坛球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晚安哦，晚安。都晚安，拜拜。林爸爸晚安了。红坛球晚安了。拜拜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江老师晚安。感恩哦，感恩福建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江老师晚安。江老师晚安。